近日，周杰伦在香港连开十场演唱会，点歌环节有粉丝点周杰伦曾经给蔡依林写的倒带，唱完后周董调侃称你应该去别人的演唱会啊。而因为点歌环节被带出场的蔡依林，其官方粉丝团也发微博称两岸猿声啼不住，轻舟已过万重山，并配上了一张蔡依林关我什么事啊的表情包。周杰伦香港演唱会一连十场仍在开唱中，有位歌迷现场点歌倒带，这是多年前周董写给蔡依林的一首歌。周董回，你知道昨天有一个人点了别人的歌，后来出去被打。知道昨天有一个人点了别人的歌，后来出去被打。开玩笑的，上一场也有歌迷点周杰伦多年前写给蔡依林的你怎么连话都说不清楚，全场爆笑。歌迷唱完后，周董调侃：“哎呦，不错，歌词都记得，你应该去参加别人的演唱会啊。”